大量黑烟直窜天际，还伴随浓烈刺鼻气味。火势来得又快又突然，厂房瞬间陷入火海，消防员逐层搜索，受困民众。我准备送水上去。事发6号凌晨2点53分，远东新世纪纺织新埔厂突然气爆，引发大火。消防队获报，立刻派出35车、73人前往救援。火势在3点30分左右受到控制，但残火持续燃烧，直到天亮还没熄灭。这起爆炸案也造成2名员工当场身亡，19人轻重伤。刚好班主管的话派人去看，看的话旁边有些单位人去支援，支援的话到那边的话，那个气体因为浓度太高，就突然爆炸。事发当下，热煤油外泄，瞬间气化，警报器大响。值班主管急忙前往现场，要寻找气体泄漏位置。不料气体浓度过高，瞬间爆炸，导致夜班31人上班，21名到场查看的员工全受波及。不排除就是它的管线，热煤管线，因为时间比较长，有发生可能是腐蚀或者裂化。目前就把它依治安法。把它勒令停工。发生重大公安意外，远东新也发布重讯公告说明气爆事件，表示所有损失尚在估计当中，但对营运及财务并无重大影响。不过巨大爆炸威力，当时就连邻近竹北也感受得到，民众还以为发生地震，而工厂邻近的住宅更是首当其冲。好像人家炸弹炸过来的那种的感觉，那种声音。然后我们这边很多住家的玻璃，后面的那个玻璃都破掉。远东纺织新埔厂已经不是第一次发生意外，这回管线气爆酿成多人死伤，更让当地民众感到恐慌。相关新闻综合报道。